老大的情感归宿，孤独终老一赔一，所以我决定我搬出去住。那帮子兄弟多热闹，关键是字。不行，父母只婚一赔二。粉红色衣服那女孩叫幽柔，她老爹非得把她嫁给我。年轻呢？年轻让我告诉你，她不在。我觉得你们这盘口吧，差点东西。跟玲珑终成眷属，50两金子我就压她。刚刚看到那个女孩，她就是我的意中人。见过二公子。他是西爵校尉，我是南楚郡主，我们俩是不可能在一起的。你要和那个玲珑定亲？是。你放弃的不仅仅是功勋、爵位，还有大好前途。只要能娶玲珑，我愿意放弃这一切。世界上还有一个人会一直保护你。